气象署持续针对今年第11号台风杨柳发布海上、陆上台风警报。我们预计这个台风是今天影响台湾风雨最为明显的一天，提醒大家要做好防台准备，并且持续留意台风的最新动态。而根据今天早上最新6点的台风资料，可以看到台风已经来到了台湾的东南东方，大概170公里左右的海面上。过去这一段时间，台风的强度又略有的增强，目前是一个中度台风，同时暴风半径也由150公里扩大到180公里。这个台风的暴风圈已经在今天上午6点的左右接触到花莲、台东以及恒春半岛的陆地。预计这个台风持续往西北西行进的过程当中，今天白天在花莲、台东以及苗栗以南，包括澎湖都会陆续进入到它的暴风圈。而到了今天晚上之后，包括金门也会受到影响，所以提醒这些地方的观众朋友要特别留意，并且做好防台的准备。另外是在台湾各沿海附近，包括台湾海峡东半部海面跟巴士海峡航行及作业船只，也要特别的戒备。目前沿海的浪呢，已经明显的增强了。我们甚至预估在东部跟东南部的海面，今天有可能会有出现6米以上的浪高，是相当不适合从事海边或者是海上活动的情形。另外，我们从今天的目前的雷达回波图上面来看到目前台风的结构哈，可以看到在雷达回波图的部分，这边的话就是台风的结构哈，台风的眼其实已经是非常的清楚了。那这个台风呢，它在接下来的这一段时间会快速的往西北西方向移动，因此预计在今天的上午会逐渐通过绿岛或兰屿附近的海面。我们已经针对了绿岛跟兰屿发布台风强风告警。我们预期在台风非常接近绿岛跟兰屿的时候，当地可能会有15级到16级左右的强阵风哦。那这个台风往西移动的同时，预计在今天的中午前后也会从台东附近登陆，那可能会在傍晚的前后由嘉义跟台南附近出海进入台湾海峡。那预期在今天中午台风准备要登陆的时候，包括在中心邻近的像台东的沿海，也可能会有15级到16级左右的强阵风。其他地区的风跟雨也是逐步在增强当中。另外，我们看到在台风的外围，其实也伴随了相当多的云系。这些云系在进来台湾的时候，影响的时候，其实也为东半部以及包括北部地区带来间歇性的阵雨。那在有些时候的话，雨势比较大，时雨量有来到20到30毫米左右啊。雨势的部分随着台风的靠近会逐渐的增强。那今天上午是台风由东往西逐渐接近的过程，因此又以东半部跟屏东地区，还有包括南部山区的降雨是比较强的。那我们预计包括在花莲、台东的山区以及高雄、屏东的山区，从今天白天开始就会陆续有大豪雨等级的降雨出现。而另外在宜兰的山区，还有在包括恒春半岛以及花东的平地，也会开始有豪雨出现了。随着时间，台风来到台湾的西南边，也就是今天下午的时候，南部地区跟澎湖的雨势也会明显的加强。同样是在嘉义以南，我们预计可能会有豪雨等级的降雨出现了。那到了今天晚上，台风逐渐进入台湾海峡，并且往中国华南前进。澎湖跟金门的风跟雨在晚上，包括金门的明天清晨，可能风雨都是比较大的，也是要提醒当地的朋友要特别注意哦。那另外在风的部分呢，也是逐步的在增强当中。那我们从风力的趋势图上面，大致可以看到，黄色跟橙色部分大概就是阵风可能来到9级或10级以上。那红色部分当然风力也就更大了。今天上午呢，随着台风逐渐的靠近，东半部地区的风势呢就会明显的增强，而另外西半部因为中央山脉阻隔，所以大部分内陆的地方风势的感受并不太明显，但是沿海地区也会开始陆续有9到10级的强阵风出现。而到了今天下午，台风通过进入西南部海面的时候，包括南部地区以及南部的内陆的风势也会明显的加强。我们预计风力是有可能来到11级甚至到12级左右的强风。而到了晚上，明天清晨，随着台风逐渐的往西移动，澎湖跟金门的风雨呢也都是相当大的。那整体台风的影响要到明天的白天之后才会逐渐的结束。所以我们针对风力的部分的话，有持续发布陆上强风特报。橙色灯号的部分的话，就是11级以上的区域，包括云林以南、花莲、台东，还有澎湖跟金门，在这一段时间都要留意有11级以上的阵风。
这当中包括了台东，因为它是临近台风中心的位置，有红色灯号，可能会有14级以上的阵风。我们不排除在台风登陆的时候，可能会有15到16级左右的阵风出现。所以最后帮大家总结一下，在今天台风逐渐的接近，各地的感受上可能会有点不一样哦。那主要目前是花莲、台东，尤其是绿岛、兰屿，随着台风中心逐渐接近，风雨会明显的增强哦。那另外在迎风面的，包括宜兰、基隆跟台北，今天开始会有间歇性的骤雨，下午开始的话，风势呢也会逐步的转强。西半部的其他地区，其实目前因为中央山脉阻隔，大致上都没有感受到明显的风和雨。但是我们尤其要特别提醒，包括嘉义以南的地区，今天下午开始，当台风登陆进入西部平原之后，风跟雨会迅速的转强哦，所以天气上面会有明显转差的情形。那另外包括中部跟新竹、苗栗以及包括金门，在今天白天风和雨的现象没有那么明显，反而是会有比较闷热的天气出现哦。不过重整来说，在这段时间，今天白天就是台风影响我们最大的时候。那即使您所在的位置目前没有太大的风雨感受，但是沿海的风已经在增强，山区的雨也是变得比较大了，所以比较高风险的地方就暂时不要前往。那也请大家赶紧的做好防台准备，并且持续留意台风的最新动态。以上是今天清晨的台风说明。